哎，美女你好，你也是自驾游的吗？哎呀，我的妈呀，你吓死我了！你也是自驾游的吗？我不是自驾游，我骑自行车来的。哦，你骑自行车的是吧？骑自行车来的。哦，你怎么把帐篷搭到这里啊？应该没事吧？对在这里。不是，这里是个车位，你这也是个车位。人家车子的话，它容易，就是不会没注意的时候，它会这个碰到你，知道吗？哦，这样子。对，咱出门在外，说实话，安全第一嘛。嗯。你是一个人吗？对，我一个人。哦，你从哪里过来的？从安徽。安徽啊。嗯。安徽的姑娘都长得像你这么好看吗？嗯，是不是？你是怎么想得出来骑行呢？就是在家比较郁闷吧。哦，在家里面有点事。什么事嘛？方便讲一下吗？跟感情有点关系吧，就太具体了就不想聊了。哦，那现在是单身吗？对，单身。现在单身。对。哦，你看嘛，车子来了，这影响别人。你把帐篷往后挪一点，咱出门在外安全第一。被子有可能搬不动嘛。哦，行，那你等一下把这个弄好，这都是你的吗？我等会儿搬。这些都是你的吗？对，这都是我的。来，注意安全，那车来了，注意安全。好嘞。这些都是你的。对，这都是我的。哦，我跟你说了，你就是往那边去，那边不是有个墙，有个围墙吗？它围墙旁边都是骑行的、徒步的、骑摩托车的，这些都是旅行的，就是搭帐篷的，可以搭那边。这边都停车的，你们看到哪边有的人搭帐篷，对，都是停车的。哦，行。对，你这一路是吃住是怎么解决的？吃住就住在帐篷里面，就这个帐篷。哦，自己。吃饭就靠这个锅。自己搭帐篷是吧？对。你在户外搭帐篷的话，你害怕吗？就刚开始出来的时候可能会害怕吧。你们有没有听过西藏这边有野生动物的？户外的话，狼啊、狗熊啊。听说了，特别是无人区。对，无人区。目前还没遇到过。没遇到过。对，还没遇到过。你这一路上说实话长得这么好看，有没有遇到搭讪的？也有吧，但是感觉没感觉。没感觉。对，可能缘分没到。就是没有对眼，是吧？对。那你没想过要结一个伴嘛？就是说这一路同行嘛，一个人确实是吧，路上也会这个就看缘分吧，缘分到了挡也挡不住，是不是？那你对就是这个有什么要求没有？对于男孩子方面，就是男孩子另一半的话就是人品好，然后三观正，又孝顺，就是车啊房啊之类的。这个东西其实在我看来不重要，只要人品好，慢慢努力。肯定都会有的。哦，那挺好的，也是挺正能量的一个姑娘啊。那你就是一路上的这个开支怎么？生活费是从哪来呢？开支的话就我也做自媒体。哦，你也做自媒体的？对，我也做自媒体。你做的怎么样嘛？一般般嘛。不好做是吧？对，太难做了。你自媒体叫什么？等一下给你点关注。叫小月骑行。小月骑行。对，小月骑行。哦，那挺好听的名字，很洋气啊。谢谢。跟你这个气质有点配合。我跟你说了，你把帐篷搭到那边去，我等一下帮你一起搬过去吧。好，行。我车就停那边，我也是出来就是旅行路上记录生活的，也是做自媒体啊。咱出门在外能帮助就帮助一下，你有什么事叫我一下啊。好的。打扰了哈，我也是提醒一下你。好，再见哈。你忙哈，拜拜。